你看过会漂浮打鼾的动物吗？海狮睡觉简直是把海洋当床。海狮是海洋中的游泳高手，它们睡觉方式也很有自己的风格。当海狮在陆地上时，它们会像个大懒虫一样，直接趴在沙滩上或岩石上睡觉，看起来胖嘟嘟的，超级放松。最奇特的是，它们也能在水中睡觉。海狮会仰躺在水面上漂浮，有时候前鳍会放在胸前，甚至还会发出可爱的打鼾声。它们利用身体的浮力，就像一个巨大的充气垫，在海中安稳地进入梦乡。你觉得海狮在水中打鼾的样子可爱吗？留言分享你的爱心吧。